去吧，我要出趟差，可能不能和你一起跨年了。嗯，嗯、没关系啊，我们可以视频。你一个人注意安全。我舍不得你。 我也舍不得。哎，最近灰怎么这么多？怎么，提前元旦大扫除吗？嗯 我擦干净了，我先走了。你这次去香港注意这几个点，证监会不会提出异议。啊、oh, 那个我我我我拿路上看，谢谢。这大白天拉着窗帘，你是生怕别人不知道你们俩偷偷摸摸在里面干嘛吗？你就不能装作没看见吗？我是诚心提醒你们，白天要拉开窗帘，门也要打开。办公室八卦。 这些可怕。拉开就拉开。乔总是发现什么了吗？是，他知道我们在一起了，我忘记告诉你了。我又成傻子了，对吗？ 错了，您怎么会错呢？您永远都对。我看来看去，我也不知道元帅到底喜欢你什么。呃。 这个问题，乔总还是亲自去问袁总比较好。在我面前就不用装模作样了。那乔总有什么话直说吧。你和元帅的事儿是我自己发现的，要不是元帅阻止，我早就把你们两个的关系上报公司了。什么时候？MH 虽然没有明文规定不允许办公室恋情，但你心里很清楚。 你们俩的事儿要是让大家知道了，吃亏的肯定是你。是，我明白。谢谢乔总的提醒和包容。有件事我也得跟你说清楚，我喜欢元帅，你看得出来吧？看得出来。你先买票入的场，我比不了。但事情还没有到最后，谁？ 所以，你要是不看好他，或总是为鸡毛蒜皮的事儿吵架，那我，是会抓准机会，抢走他的。好的，乔总，明白你的意思。搞了半天是来做和事佬的。 是灰色的，想你的时刻，雨都在说。 这几天有好好照顾王才吗？王才，坐来，拍张照给你爸。他很好，而且又胖了。来，走、啊。喂，你这照片是有瘦脸滤镜的，我得看原片 那我不然怎么知道这旺财是真胖还是假胖？行，给你看，嗯，你看吧。啊，真胖了一圈哈、啊。可以可以，那你也让我看看你呗。看我干什么？你让我看一看嘛。看吧，袁总，有什么吩咐啊？哎，我跟你说啊，这旺财不能再胖了。 从现在开始，你要带着旺财健身了，开始减肥了。我不正带他运动吗？你没看到你女儿已经迫不及待想要去跑步了吗？我不跟你说了，先挂了。哎，等等等等，你，你放假之前记得把它交给小川哦。行，知道了。哎，你鼻音怎么这么重啊？你感冒了？对呀、啊，可不是吗？都没有人在我旁边照顾我，我感冒了，等着你来照顾我呢。 嗯，我还不知道什么时候能回来呢。我争取三十一号吧。如果实在不行的话，那就只有一号或者二号了。好吧，我知道了。你早点休息、啊，记得想我哟、哦。 哎，还有几个小时就新年了，也不说提前给我们放个假。你这话说的真是缺少咱们投行人的觉悟。你看人袁总，新年还在香港出差呢，真的不愧是咱们 M H 的镇司大将。将军，我无精打采的，不高兴？你不今天回家过年吗？我没有不开心。 来，大家安静一下。各位同仁，今天是二零一九年的最后一天，这一年大家披荆斩棘，同心同力，为 MH 做出的成绩呢，我一直都是看在眼里，放在心里。在今天这个辞旧迎新的时刻，我已经特意跟范总特批了，给大家提前放假，回家跨年。没事，快点回家、啊。 还不回家、啊？走。新年快乐！新年快乐！师傅，啊，我现在在安顺路等你。我穿白色衣服，拿着个黑色行李箱。呀，这么快就上线了？ 过年的，小川还在一个人加班，好可怜啊！<laughs> 嗯，真的要轮他一个人跨年吗？ 静姐你，你听我解释嘛哎。呀！静静，静静，你怎么了？他有有梗了吗？你是不是医生？你帮我救救他！我不是医生，我也不会救人。你等等，我给你打个幺二零。 在隱隱是在大家说路有人晕倒了，需要救护车，快！我答应你的求婚了。哎呀，你别摇了，没死都被你摇死了。你刚才说什么？你答应我的求婚了、哎打打打？好了好了好了，吓死我了！我,是我, af. 我, af. 我, af 了我就是加班太累了，睡着了。 别担心我，以后再也别离开我了，吓、啊、死我了！雪莉啊，如果这种事情也发生到你身上，该怎么办？非要等到那个时候没有机会了，你才来后悔自己没有早点表白吗？ 新年的钟声即将敲响，时光的车轮又留下了一道深深的痕迹。伴随着冬天里温暖的阳光，新年如约而至。在这里，祝贺大家新年愉快！今天入网。好，马上到。我来吧，谢谢啊。那个，不好意思啊，我过一下。 谢谢。 这位女士，我可以用我这张头等舱的票换你这个位置吗？你没开玩笑吧？没有开玩笑。哎、嗯，果然呀，好男人都是别人家的。谢谢。 你怎么回来了，小张？我我西部世界的匹配系统没有任何问题。那百分之一匹配的人呢？很简单。 百分之一就代表他们完全不可能，因为完全不是啊！我我车票看错时间了，然后没赶上车，就回不去了。我正好我来提醒你敷面膜，我就回来陪一下你。 真的吗？哦，我点了很多东西，应该都是你喜欢的，我们一起吃吧。为什么会点我喜欢吃的、啊？ 还挺不错的，以后可以再追。我不知道啊，就你之前不是说生活要有点仪式感吗？所以我才想说，点了之前点过有仪式感的东西。当年的事有没有留下什么蛛丝马迹没有收拾干净？我告诉你啊。 我当年可是当着他的面儿把聊天记录删除的，他还想让我怎么着啊？什么记录啊？哦，啊，就是一些简单的聊天记录。你不知道吗？知道，你当他面删的吗？但是不是林德叫你来的？ 说吧，找我到底想干什么？你呀、啊，也不用再骗我了。我知道你要说什么，根本就没有聊天记录的事儿。我警告你，不要再来找我了，我什么也不知道。 年还有最后两分钟，在此我代表全体机组成员祝大家新年快乐，万事如意。本次航班还特意为每位乘客谢谢准备了小礼物，谢谢。祝大家新年快乐。嗯、呃，不好意思。 想你了。